吃大包子了，这个是特意为你做的狗粮馅的大包子，我先去洗个手，等我回来咱俩一块吃。这也太抠门了，不行，我得换一个肉包子吃。嗯，哎呀，小样的，竟然敢使调包计！刚才我是两个包子，别以为我不识数，还想套路我，快吃你那包子吧。一会儿家里来客人拜年，可是客人怕狗狗怎么办？大马开心，真懂事，这样客人来了就不害怕了。我们收集客人来喽。真香啊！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渣！